大家好，我的中文名字是李交差，然后这是我的网页，就是 Anya Visual Studio，今天我想跟大家都分享一下，我是上传了一个 Sound Effects Package，就是音效一个很大的一个文件，然后我想跟你们分享一下，在这里你们可以买得到。然后只要$12，你们就可以买。然后这个文件里边有3000多200sound effects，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文件夹。然后你们在这里买了以后，你们会收到一个这样的文件。在这里付款以后，你们会收到一个这样的文件，文件里边就是有62个文件，这个62个文件都是把这些音效都分类的，然后很多分类你们可以看一下，这是都写了英语的，但是都是北京的声音比如说咖啡馆酒吧。比如说打架的声音脚步就是各种各样的声音都有，各种各样的音效都有。你们可以自己看，到时候可以自己看。然后现在我想给你们看一下，就是 testing 这些音效什么用现在我打开的是这个 DaVinci Resolve 这个剪片的这个软件。然后我是拉一些音效，然后在这里放一些视频的，给你们看一下。比如说现在我们可以听一下，就是这个咖啡馆的那个背景的。然后我也加上了一个，就是这个咖啡倒咖啡的时候那个声音这里能听得到。然后第二个视频呢，我是放了这个音效，就是这个男的拿着那个设备，恐怖电影的这些声音，然后还有包括这个有人关门的时候，这里能听得到。然后第三个，对，就是关门的声音，能听得到。然后第三个视频的话，就是这个 The Joker。然后这里有3个爆炸、3个炸电的那个声音然后这里可以听一下。好，差不多是这样吧，就是在这软件里边你们能看到，就是这些音效都没有问题的。然后，这些音效很多我只能说是很多，这文件差不多有6G。就是很大很多声音所以你们不用浪费时间，就是在网络上找你们需要的声音在这里都能找到，所以你们不用浪费时间，用这个时间好好工作你们的那个剪片。